今天收到上海刘大哥寄来的奔驰方向机，车主反映方向机会往外滴油。刘女士1年前源于一个关注，没想到今天让她省下大几千。车主说走过不平路面有咯噔咯噔响，这就是导致异响的主要原因。遇到坑洼路面，方向盘还抢方向，溜方向的同时异响让人揪心，感觉底盘要散架。去修理厂或是儿子都说修不了，方向机从来只换不修，总程需3000到15000不等。刘先生说方向机可以修的，把工作人员吓懵了，于是就从口袋掏出手机，在我视频下留言找到我，说经常看我修方向机的视频，关注了我，这才知道方向机是可以修，说相信我的手艺。经过问诊后就把方向机寄过来了，就凭着信任这俩字，我一定要把这台方向机完美修好，因为口碑也是一点一点积累起来的，很多客户都是朋友介绍过来的，看着80%到90%方向机都是一点小毛病，就把原车的换了扔了，属实很浪费，实在心疼的慌。如果你有缘看到这个视频，请无论如何帮我点个赞，评论个支持，让我看看还有多少人支持我们这样普通的手艺人。